我最記得的是一定有上滑梯、波池和那些彈彈床，鋪了軟墊的上滑梯和鋪了軟墊的地下，可以直接在上滑梯跳落地下。大上滑梯，因為戶外公園那些上滑梯都比較小，因為那裡不受天雨影響，行雷閃電都不會影響到，可以很開心地玩。夏天啊，那些公園很熱啊，那就去那些室內遊樂場可以嘆冷氣。而且就是你很多遊樂設施的話，你可能一天都玩不完。我會整到個遊樂場再大啲，可能裡面有個大嘅圖書館，主題就主要係可能有啲動物啊，冒險嘅主題，有啲好似冒險嘅波浪池嗰啲咯，例如上面有個水桶滿咗，跟住就會倒落嚟。